大家好，我是大连。大家好，我老张。今儿种啥？栽葫芦去。葫芦苗出来了有一月多了。哎，有一月多了，我讲。有一月多了。啊、哦，有一月多了。出来有一月多了。还该栽了，就该栽。啊、哦，得赶紧给葫芦栽上，要不然估计葫芦都得晒死。栽那儿都忘，原搁那里头不种，不能栽上。嗯那、啊、走吧，老张。那走吧，栽去吧。走吧。拿车不拿？我拿我车，拿车啊。弯那车咋弄？弯车。啊。那我闲的是车啊。拿车吧。拿弯车吧，还拿弯车吧。好。拿完弯车，走。咋不能栽呀？栽吧。栽哪儿呀？栽那墙根儿边吧。我一定要吃。不用吃，好吃。不用别了，再浇不起。别栽，就这样子，就也别栽上老哥哥的啊。浇开得浇开吧。就是牡丹。嗯，你顺畅，这插着顺畅往地下浇，还长嘞。栽一棵坏了，栽了了了，栽住了。啊，栽住是呀，根儿个呀，根儿个扎真长了，根，很要给弄到兜儿里哈，不栽恁吃吗？咱栽了头了，老就照去吧。三，来弄这水。老三啊，不种，别要他了。我跟你说，那不种啊，那先叫饮水。啊，饮水。嗯，只管都摘那吧。那稀的就照去了，照去。给他盖住中了，这两块弄好一套。不得要，没有那不带老娘土，你要不然早栽了。老娘土是啥？老娘土他不是不弄那个？哪都老娘土。啊，啥老娘土的？要没老娘咋弄呢？该，我不要该，呀，我完了该，呀，该多好，白根干。正好，从小就不难栽，是吧？这喝都得喝一星期，不能弄那水银。我帮你收了。嗯。好。对。嗯。现在主要摘起来，我病老多啊，是啊，可抓住了。一弄是弄病了，还一捆了，你看，先摘了一捆上了。你弄哪里呀？下来了。会画吧？差不多。你也不缺这，老多了不是弄那个，小时候它长得痛啊，一般两坨掉，不也活都脱了是吧？对，慢点慢点，快点，他那长上来给他提吧。
你说能活不活嘞？啊，小夏，哎，正常来提我，不是，你发过来没了再提我，你要能活不活嘞？你正好给他做帮助。哎，那，爷爷，爷爷吧，中了，啥呀？老鼠。爷爷。再往树上拖，姑娘，赶紧弄睡觉。行，都带着。咱弄点老马一秃。那个老娘秃。这咱这两口吧，这咱这两口吧，这坑我一个，行吧？喝口，喝喝，喝不喝？喝吧，哎，这，呀，这不捂吧？这呢，呀，你看你看看，该。这乌鸦跑路可咋是乌鸦啊？你可把粉丝啊！把专业拿走！看该，你还保护出来了？呀，这你说咱俩还活不活呀？呀，还有我一条，老师，我们是往这儿来，中了，先吃了，先来口菜。摆葫芦来，哎，没出人事。来吧啊！饿也不知道发鸡蛋了吗？摆葫芦了。饿呢，年年都是收的可勤。恐怕咱收。我干啥呀？这是。我不好说了。哎，都。我是当中现在有太好。你看看这个地方，我小小伙儿，收着水的早晚金还是不易的汉子。小妮在，啊，俺们可在后头了。又起风了，三天这三天，只管刮够三天的路吧。葫芦摘完了，准备收吧。收吧，等着长长嘛，长长还少。嗯，今天终于给葫芦摘完了，说了好几天没摘。也没得摘，这可摘上了。嗯，也都浇掉了。好，走回家了。